爷爷，你在这里卖菜呀？哦，那个菜是你的。这个包子好吃吗？我也没吃早餐，能不能给我吃啊？哎呀，你给我啊！这老人家真好。您多大年纪了80了。80岁了。哇，好高寿哦！谢谢你啊。谢谢。还是粤的。爷爷，你这个鞋坏掉了，冷不冷呢？啊？我这是我公把它的冷。冷呐。哦。都湿了吧？没事。啊？没事啊。哦，那谢谢你了。谢谢我。这个指甲是泥巴吗？里面？哦，种菜的时候弄的是吧？哦，看一下。哦。好，我先走了啊。谢谢你，爷爷。还在这里啊？还在这里卖啊？多少钱一斤？来，过来看一下，都是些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你自己摘的？那个里面是什么？鸡胗。看一下。哦，这个是我们小时候吃的那种，全部拿出来，我全部要了。我用拿出来的。啊，数一下，1扎、2扎、3扎、20、21、22扎。啊，这个我帮你要了。没有啊。拿个秤称起来。好，来，那你称，那个老板那里称一下。这个你要了，让你早点回去。好吧，那拿着，7把、8把、9把、10把、11、12、13、14把。14块，这才96块6，14块110块6毛。家里几个人吃饭了？一般都人吃完。哦，刚才算了多少啊？100多少？110块6毛。110块6毛。给钱给你啊，110块，那。10块不找了。不用你找了。不用我找了。因为你这么大年纪啊。我要谢谢你。不谢。你也很好心。刚才给了个包子给我吃。我这里送200块给你买点东西。谢谢。来，收着。谢谢你不谢。这个帽子很好看哦。这个衣服啊，买件衣服穿。好不好？我看你这个鞋子啊不好了，我买双鞋给你穿。来，你看能不能合脚？来了，换一下。你不穿袜子啊？搞个袜子穿嘛。谢谢你啊。不谢关爱老人，每个人都有老的时候。谢谢啊。好，不谢。好，慢点啊，爷爷，再见啊。好，再见。再见啊。行了。80岁了，身体不咋好了，多交几个朋友结交有缘人，走起。我出来找我那个孙子，没钱，借我2块钱有吗？借我几块钱有吗？没有啊。可以借我几块钱吗？
保险都要。没有啊，老妹借我2块钱有吗？我给你一样的。哦，兄弟，我是外地的，借我2块钱有吗？有啊。有啊，借给我可以吧？我83岁了，好多岁了74了。 74、5了。 70。好不好卖？好卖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南肚豆啊。哦，我买包子吃。我出来找我那个孙女，没找到，我买包子吃，走了。哦，还在这里啊？在这里啊。没买完，好多钱一斤？6块。6块。这个12块。我找到我那个孙女了，这2块钱还给你。那光是算了嘛。哎，冇要给一回你，你也不容易。哦，这个怎么掐？那个南肚豆啊。哦，煮来下可以不？煮个猪肉可以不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卖给我。哎，拿称啊，好多斤斤？6块。6块，哎，要的，蛮好。来，好多钱？我称好过的那个。称好了。好多钱？好的。 88块。88块。12块钱。啊，12块。啊，这里好多。11块钱，我7块钱。啊。哦。29块钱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算了啊，我给钱你，来。1块钱不找了。哎，你忙好，刚才都借2块给我，我是外地的，这个肉没地方煮，去你家煮好不好？可以。去你家吃中午饭了。可以。可以啊，可以送给你了。啊，送2个红包给你。啊，谢谢你了。拿了。谢谢你了。哎，没事。啊，好人有好报，好人一生平安啊！祝你健康长寿啊！好，我83了，我要活100岁啊！你也要回去了啊！走了。好，活100岁，都活100岁，再见。世上的花开了又谢，他等的人却一直没出现。那年的3月，他失了休歇，桃花纷飞间的雨歇。三途传的时间岁岁年年，他的故事说一遍又一遍，梦破的泪流进黑夜，化作黄泉缥缈的烟。帮助今天的你，也就是帮助明天的我们自己啊！啊，鲁肃啊！哎呦，太贵了！大叔啊，你是要买衣服吗？太贵了，太贵了！哦，还有65啊，25块，60，不是很贵吧？对了，你怎么穿这么少啊？哎，衣服全部吹这么修。便宜点吗？便宜点吗？哎，啊，60啊！给大爷穿一个。穿。哪个便宜的给我？可以吗，大叔？家里要去接大的了，这里可以卖那么多钱了。卖那个街嘛，这你价钱卖80的吃的。我晓得。哦。大叔，你有多少钱？有多少钱？10块钱。10块钱。没事没事，我帮大叔。我不要脱下来，我帮你给。
这个你拿着，你拿着，我这里有。拿这年轻的。可以不？可以，可以啊。哎，谢谢你啦，谢谢了老弟，谢谢啊，大爷，您多大年纪了75了？75了。好，这个鞋子我看了也不好了，给你换一双。这个可以吧？那个也可以。这种舒服，这个多少钱？20块，主要是鞋吧？20万到了，那我最便宜了，我也不敢价。孩子看看这个。现金该搞了，这个鞋子也舍不得扔啊！我这老爹，我讲实话的啊。买菜没有？买啥？买几斤肉给你回去吃，好不好？啊，不要啊！哎，我送点这个榨菜回去吃。好，给钱给你老板娘。好。啊，谢谢你老弟啊！没事啊，这个遇到了也是个缘分啊。谢谢啊，我这里有200块钱。你要啥，老弟？没关系的，关爱老人啊。这里谢谢你了，老弟，谢谢你们了啊！早点回去好不好？好，再见啊！好，再见。昨夜燃烧起我的相信，我们都已经长大成人。